来到龟山区山顶里社区关怀据点，只见长辈们不仅在桌上排出一堆数字牌组，手上也各自组织牌，令人十分好奇。原来他们正在玩桌游拉密。近年来，山顶里社区关怀据点积极推动玩这款益智桌游，看似简单，但其实有着比麻将和扑克牌都还要复杂的排列组合与玩法。社区期盼长辈能借此锻炼头脑，延缓老化。大家有的人不喜欢动的静态游戏啊，所以我们就想到说啊，玩这游来玩这个拉密，哎，啊，现在大家都教几次之后，我们长者真的很强，现在都已经成为我们的每次来都必玩的一种游戏。拉密这个活动是它主要是提升他们意志力，因为他们现在除了体能之外，对不对？那脑筋，因为我们年纪大人，脑筋有时候怕它退化掉，那么跟在玩拉密的时候没有？他可以根据这个组合里面训练他的脑力，还有他的反应，他眼睛跟脑的同时要并进，那他们表演起来会比较进步很多。因为他们之前来的时候啊，就是比较封闭一点，那后面他们现在玩了之后会比较灵活，头脑就比较好一点，就类似麻将，可是他们又有团体的互动，那协调性会比较好，因为每个人都要去等待，你出牌的时候你要等啊，你要去看牌啊，怎么样可以自己把牌再组合一次，它等于算是组合了。如果你不移动牌，你觉得好像没有牌可以出了，那它会移动的时候，它就把它牌插进去。对，它居然训练它思考说，你能不能动这个牌？它是可以动的。目前由社区志工担任小老师，教导长辈们来玩拉密。老师也介绍了拉密的玩法。这款桌游一共有104张数字牌和2张鬼牌，数字从1到13分成3种不同花色。一开始每个人拿14张牌，并要先出数字总和是30的牌组，可以同数字不同花色，或是同花色的顺序牌，并由此开始以3张或3张以上来组牌出牌。谁最先把手中的牌出掉就赢了，考验组牌与及时反应的能力。老师也十分开心，看到长辈越玩脑袋越灵活。对，如果有破冰，30一定是30以上，一次不管几只都没有关系。嘿，他只要加起来是30，台上全部用光，第一个他就是赢了，这一局就结束。很多，现在几乎都有的没有的是，进步快进步慢啊，快的人他自己都不用说我们教，还有的需要再指点一下。对对对，我都很高兴，我说哎，大家都好棒哦。现场许多长辈都是来到社区才接触拉密，从一开始接触常搞不清楚复杂多元的牌组规则，到现在可以从容就位，还能一起教新来的人怎么玩，有长辈们直呼玩上瘾。以前就打麻将是有了，现在差不多都是年纪大的都在这个地方，大家消磨时间学习一下，这种东西是。也不是输赢的问题，就是大家动动脑筋啊，怎么去能够把自己手中的牌全部都打出去是最好啊，是这样子，或者是从里面的牌来凑起来，这样子就打完就是一种成就感，好像比较快一点，哪一个手气比较好一点啊，就快一点嘛。刚刚学的时候还是不会啊，慢慢的学啦，哎。就慢慢的打的时候就一直学啊，对头脑比较好，记性会比较好，用头脑啊，玩得很有趣啊，也很快乐。比起独自待在家中，到关怀据点和朋友一起玩拉密，对长辈来说更有吸引力。现在山顶里社区关怀据点每每开完都能摆出5桌以上，让玩拉密不仅是长辈锻炼头脑最好的训练，更是与朋友相聚联络感情的难忘时光。记者刘雨婷台湾报道。